户就该被踩。苏晴，姓赵的，你敢推我媳妇儿？她怀孕7个月了，我跟你们拼了！拼？你拿什么拼？哼，一个臭要饭的外来绝户，也配在河湾村张狂？娘子别冲动，几位大兄弟，今天是我儿媳妇的安胎夜。哥，看这桌上鸡鸭鱼肉挺齐全啊，外来户吃这么好，也不怕折寿，给我打！不要跑，这是给我媳妇补身体的。几位，地里的水，考良田的界限我们也让了3尺。今天是我儿媳妇的好日子，适可而止吧。适可而止。陈长根，你面子挺大呀。大伯，您怎么来了？我要不来，咱们河湾村的规矩，怕是要被这几个外来户给改了。赵老哥，小辈不懂事，你做长辈的也觉得今天这事办得对。少给我套近乎！陈长根，你们要知道，这个村的土地姓赵，分明是他们无缘无故闯进来砸东西，还推了我妈和我媳妇儿。闭嘴！长辈说话哪有你插嘴的份儿？陈长根，别说我不给生路。今天你带着你儿子，当着全村老少爷们的面，给赵家跪下磕3个头认错，这事儿就算翻篇了。老头子，你活到这个岁数，当真连半点做人的底线都不打算留了？赵大哥，你活到这个岁数，当真连半点做人的底线都不打算留了？底线在河湾村，我赵老八说的话就是底线。今天你跪也得跪，不跪也得跪。我看谁敢动！哎呀妈，你别过来！三儿，你怕那个死老爷子干啥？二哥，这老家伙的眼神不对劲儿，冻死人了。赵老哥，既然你提到了规矩，那咱们今天就当着全村老少的面，好好扯一扯你家的规矩。你想扯什么？前年3月开春，赵老三偷了村西头王寡妇家唯一的一只下蛋母鸡，硬说是鸡自己跑你家去的。对呀，是不是你赵伟看见了？原来真是偷的。去年8月伏天，河湾村大旱，赵老二带着几个人在半夜偷偷把公用水道给截断了，把水全放进了你们自家的自留地里，导致下游10几户人家的庄稼生生旱死大半。陈长根，你闭嘴！前年3月14下午2点，去年8月初6夜里1点半，时间地点哪一件我记错了？赵老哥，你纵容小辈偷鸡摸狗，霸占公用水路，你们还赵家丢尽了河湾村的脸面，到底是谁不懂规矩？就是啊，赵家太霸道了，反了，真是反了！赵老三、赵老二，去把本家的兄弟们全给我叫来！好，陈长根，你有种！今天老子就把你这破院子围得连只苍蝇都飞不出去！我倒要看看你今天不服软，还能不能在河湾村待得下去！大伯，外头几十号本家兄弟都带上家伙事儿了，今天非把这外来户院子铲平了不可！陈长根，看到没？这就叫底气！在河湾村，谁拳头大人多，谁就是规矩。我再问你最后一遍，跪还是不跪？李四爷，张老哥，长根呐，你别硬顶了。当年咱们村头石碑上刻的村规，民约，老几位应该还没忘吧？上面第1条是不是写着乡邻和睦，不可欺弱霸产？难道那块碑如今成了摆设？这碑倒是还在。今天他们赵家能不讲半点道理，带着几十号人闯进我家，后天就能抢了张老哥你家马上要收的旱地。赵老八，你仗着人多，把全村的规矩踩在脚底下。赵老三，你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畜生，还不嫌丢人？都给我滚回去！遇到事儿一味服软，那叫窝囊。咱们初来乍到，忍是为了让你看清对方的底牌。做人做事得有理有据。你今天要是先动手，咱们就是无理取闹。但咱们守住了规矩，站在了理上，就能把全村人的心拢过来。记住了，真正的风骨不是好勇斗狠，而是脑子清醒。二哥，昨天那口窝囊气儿，你真咽得下去？咱们哥俩在河湾村横着走了这么多年，被一个外来绝户老头当众指着鼻子骂，以后还是怎么混？练个屁！昨天要不是大伯怕犯重疾拦着，我早把那老东西的牙挑下来了。我刚才瞅见陈阳那小子挑着水桶去村口了，大伯不让动老头，咱们先拿小崽子开刀。走，臭家伙，今天非得让他知道，在这河湾村到底谁说了算。哟，这水打的挺满啊，喂王八去吧你！我的水桶，你们这是干什么？
捞什么捞？陈阳，你给我竖起耳朵听好了，从今天起，这河湾村的水，你们陈家一滴也别想喝。这水塘是村里公用的，凭什么不让我家打水？凭什么？就凭在这河湾村，老子们就是天！昨天你们家出尽了风头，今天老子就先卸你一条胳膊，长长记性。忍让不是软弱，做人得有理有据。张大叔、李四伯，乡亲们快来看啊！赵家痞子又霸占公用水塘了，光天化日他们要毁东西打人了。这外来软蛋今天吃错药了，敢喊人！二哥，别废话了，速战速决！哎呦我的妈！我的虎口！老东西，你还敢动手？张大叔、李四伯，乡亲们都睁大眼睛看看！光天化日之下，赵家兄弟不仅把我们陈家的生活用水踢进水塘，还要动手打死我们父子俩！这河湾村难道真成了土匪窝了？住手！赵老二、赵老三，你们两个后生太猖狂了！这水塘是当年全村人一锹一锹挖出来的，凭什么你们赵家不让别人用？张老头、李四，你们几个别多管闲事儿。这是我们赵家和这外来户的恩怨。恩怨！我们陈家来河湾村本分种田，从不占大家一分一厘的便宜，反倒是你们赵家平时截断上游的水浇你们的自留地，现在连这公用的水塘也要霸占。今天他们踢我陈家的水桶，明天是不是连你们各家的口粮田也要强行收走？长根叔说的对，不能再由着他们欺负人了。杨子，把水调好。我今天当着全村老少的面把话撂在这儿，要是赵家以后再敢破坏村里水源的规矩，大家伙就跟我一起把他们这几年霸占水田的烂账翻个底朝天。对，翻旧账，咱们一起去镇上告他们。算你们狠，老东西，你给我等着！爸，今天多亏了你。爸，我今天要是再忍，他们非把我踹水塘里不可。我没说你今天做错了，杨子，你记着，真正的本事从来不是靠拳头大去逞凶斗狠，打赢了你得赔钱，打输了你得受罪。那咱们总不能一直像个缩头乌龟似的挨欺负吧？反击得像你今天这样站在道理的制高点上，把全村人的眼睛和嘴巴都借过来，用村里的规矩压死他们，这比你挥10000次拳头都管用。废物！两个20多岁的小伙子被一个快60的外来老头当众指着鼻子骂，以后还怎么混？大伯，真不是我们兄弟怂，那老东西邪门的很，他还公然在水塘边上煽动张老头他们，说咱们赵家平时霸占水源，号召全村人翻咱们的旧账，要把咱们孤立起来呀！对呀，大伯，要是真被他拧成一股绳，咱们以后在村里还怎么捞好处？一个外来户懂看局势，会借力打力，这老头绝不简单，是个大祸患。想在河湾村扎根，还得看老子给不给水喝。去，把管南坡水渠的亲信王麻子给我叫来。麻子，今晚你带人弄几块1000斤重的大石头，把通往他家荒地的水口给我彻底封死，让水全流进咱们的地里，一滴也不许漏给陈家。大伯，这大热天的结死水，那青苗非活生生旱死不可啊！我要的就是他家绝收，不给他一个终生难忘的教训，他还真以为河汾变了天了。爸，不好了，咱们南坡那几亩地的水渠被人用几块大青石给彻底堵死了，水全灌进赵家地里了。咱们那刚出头的青苗，眼看就要被生生旱死了。拦住他！你们干什么？这是村里公用的水渠，凭什么断我家的水？凭什么？你竖起耳朵听好了，这水渠是我们赵家花力气引来的，这水姓赵。你们一个外来户，连河湾村的祖坟都进不去，还妄想喝我们赵家的水，门儿都没有！赵家老二，陈家是外来户，可我们是本地人啊！你把主渠堵了，我们的地也一滴水都见不着，这是要断了我们全家的活路啊！赵老师，你少在这儿哭丧！大伯发话了，谁让你们的地挨昨天不识抬举啊？赵老弟，庄稼是农民的命，今天他们为了立威，敢断我陈家的水，
顺手就敢掐断你们几家的命脉，这种任人宰割的窝囊气，你们当真要咽一辈子吗？长根大哥，我们是不想咽，可赵老八在村里有权有势，咱们斗不过。斗不过，走，跟我去村头10杯钱。今天他们敢拿大石头堵死水手，是在断我陈家的粮，也是在刨你们各家的根。今天咱们要是当了缩头乌龟，往后这河湾村就再也没有咱们的立足之地。是看着庄稼旱死，还是跟着我去讨个道？你们自己选。妈的，老子不忍了，跟他们拼了！走！赵老沙，你给我滚出来！凭什么霸占全村的水？滚出来，还我们河湾村公道！滚出来！行，算你狠。老三，带着人去把堵水的石头给我搬开！爸，今天真是太痛快了！赵老八那张脸憋得跟猪肝似的，最后还不是乖乖让人去把石头搬了。杨子，你别高兴得太早。怎么了？全村人都站咱们这边了，他还敢乱来？赵老八在河湾村横荡了几10年，精得像个老狐狸。我总觉得这背后有双看不见的手在推着他。老八，听说你今天在河湾村栽了个大跟头。这事真不能怪我，那个姓陈的外来老头简直是个硬茬，打架下手黑，嘴巴也毒，3言2语就把村里那帮泥腿子全拉拢过去了。这骨头太难咬了，难啃。当然难啃。四哥，这老头到底什么来头？您非让我死盯着他搞。根本就不叫陈长根，20年前他叫柳长根。当年他断了我的财路，害得我倾家荡产，家破人亡，像条丧家犬一样逃走。那个威震八方的狠人儿，他怎么躲到我们村来了？老天有眼，让他落到了我手里。老八，以前的账我不管，从明天起，你给我加大力度，往死里折磨他们家。赵老三，你是不是眼瞎？没看见这儿晾着麦子吗？真对不住啊，这猪发了疯，我这不也拦不住吗？哎呦喂，打人了！外来户动手打人了，我的腿断了！你胡说什么？我连你一根汗毛都没碰！好你个心狠手辣的小兔崽子！赵老八，你少血口喷人！大家伙都看着呢，是他自己躺下的，他是在碰瓷儿。赵家大哥，做人得讲良心啊！明明是你们把猪跑到我们麦子上的。良心！我侄子现在躺在这儿动不了，就是证据。陈阳，今天这事儿没完，打折了腿就得赔钱。你要多少钱？钱？看在乡里乡亲的份上，我不要你钱。拿你们家南坡那几亩新承包的黄地，无偿转让给我赵家抵医药费。杨子，哼，今天不签字画押把地交出来，你们陈家谁也别想走。有我在，天塌下来也砸不着咱们家。陈长根，你把我侄子腿打断了，今天不把皇帝的字签了，这事绝对没完。打断了腿，赵老哥，那可真是了不得的大事。爸，你拿针干啥？杨子，你别慌，爸以前在老家跟着走街串线的老郎中学过几手接骨的土偏方。骨折这病啊，拖不得，只要用这根针顺着大腿根的穴位死死扎进去，扎透骨缝，保证断了骨头的人腾出一身白毛汗，立马就能活蹦乱跳。三儿啊，忍着点儿，可能会喷点血，但叔保证一针见效。妈呀！救命！哎呦喂，赵老三，你这断腿接的可真神了，一针还没扎就痊愈了。什么骨折？原来是讹人家的地啊！赵家这吃相真是恶心到家了。
你个丢人现眼的混账东西！晴儿，快，妈刚用土方熬的安神汤，趁热喝2口，压压惊。妈爸，刚才外面那么大阵仗，几十号人围着，我还以为咱们家这荒地真保不住了。这日子怎么过得这么担惊受怕呀？你记住，晴儿，只要我陈长庚还有一口气，就算塌了，也是我先顶着。咱们家的东西谁也抢不走。为什么这帮人总是阴魂不散地盯着咱们家？是不是咱们外来户就注定要天天挨欺负？杨子，他们盯着咱们，不是因为你做错了什么，也不是因为你退的不够，而是因为有些人他骨子里就是烂的。你退一步，他就觉得你软弱可欺，非得生吞生剥了你不可。那咱们该怎么办？总不能天天防贼一样防着他们吧？哼，对付这种骨子里烂透的杂草，光剪掉叶子没用，必须得把底下的泥刨开，连根拔起。根，爸，你的意思是赵老爸不是根？赵老爸是个只知道占点便宜的地头蛇，但他这2天的做法，这绝不是他那点脑子能想出来的。他背后肯定还有一股藏在暗处的力量在推波助澜。杨子，这2天你哪儿也别去，死死守着你媳妇儿和你妈。我得暗中去打听打听，查清楚到底是谁在背后算计咱们陈家。老冯，你怎么找到这儿来了？长庚哥，可算找着您了。想当年，您在咱们百里柳下村那是威震八方、说一不二的头号人物。陈年旧事不提了，我隐姓埋名来这儿，就是为了护着我那一家子过。是不是镇上出什么事儿了？哥，您被人死死盯上，您之前让我暗中打听的事儿有眉目了。镇上那个黑心肠的洪老四，最近花了大价钱到处打听您的下落。还有你们村那个叫赵老八的，前几天晚上被洪老四当祖宗一样请到镇上酒馆，连着吃了好几顿大酒。洪老四原来是来寻仇的。赵家那帮无赖故意被您找断水，碰瓷讹地，绝对是洪老四在背后指使，想借刀杀人，把您往死里逼呀！老冯，辛苦你了，这事我知道了，你连夜回去，别让人认出来。洪老四，你既然连我未出世的孙子都不肯放过，那我封了20年的刀，也该让你好好长长记性了。赵老弟啊，我这把老骨头实在是折腾不起了。长庚大哥，你前些天不还说要跟他们讲理到底吗？怎么今天就叹上气了？讲理？人家在镇上有大好靠山，我一家老小连个安稳觉都睡不成。我想通了，惹不起我躲得起。家里那几头牲口，还有南坡那几亩荒地，我都打算便宜处理了。这河湾村的嫌弃，我们是不受了。大伯，天大的好消息！他刚才在村口嚷嚷，说后天就要变卖全部家产，带着全家逃去南方。想跑，门儿都没有！我得赶紧给四哥报信儿。四哥，姓陈的怕了，后天就要卖地开溜，咱们是不是半夜在半道上截住他？截个屁！老子苦等了20年，好不容易扒住他柳长根的狐狸尾巴，就这么让他悄没声息的滚了，没那么便宜。那四哥的意思是？老八，后天陈家卖东西的时候，把你赵家所有的男丁全叫上，把陈家大院给我围得连只苍蝇都飞不出去。好嘞，四哥，您要亲自来。对，我要亲自带人去河湾村，我要当着全村老少爷们的面，把这个以前的霸主彻底踩在烂泥里。我要让他柳长根当着他老婆孩子的面，像条狗一样跪在地上给我磕头求饶。你们一家子去了南方，一路保重啊！买什么买？都给我放下！今天陈家的东西，谁敢动一下，就是给我赵家过不去！
哟，这不是当年名震百里的活阎王吗？怎么现在变成夹着尾巴准备逃跑的没用狗了？装聋作哑是吧？20年前你断我财路，害我像丧家犬一样滚出老家。今天老子要让你连这泥包骨头的破家都保不住！给我砸！把这院子里的东西全砸稀巴烂，让他给我跪下！哼！洪老四，20年不见，你这咋咋呼呼的臭毛病，还真是一点没改啊！不可能，光头哥，你跪着外来老绝夫干啥？快起来砸呀！他不是什么陈老头，他是当年百里柳家村的头号狠人刘长根，长根爷呀！光头哥，你犯什么癔症呢？他就是个外来逃荒的老绝户，天天被我们赵家踩在脚底下的软蝉，怎么可能是那个威震八方的活阎王柳长根？你给我闭嘴！你个有眼无珠的蠢猪！长根爷当年的风采，我死都忘不了。洪老四，20年了，你手底养的还是这几条不长记性的狗。大军，85年在镇北头的黑煤窑，你黑了你大哥的过路费，被绑在铁架子上准备剁手，是谁甩了3000块钱保下了你这条狗命？我大军忘恩负义，我真不知道您老隐居在河湾村啊！老彪，水产市场那笔烂账，这事儿要我今天当着大家的面抖一遍吗？我错了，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您饶了我吧！洪老四，20年前你带着一帮地痞流氓强抢南乡10几个村的肥田，我当年掀了你半条街的场子，给了你一条活路。没想到20年过去，你不仅没长记性，还敢把爪子伸进我们河湾村。陈长根，你早就不是当年的活阎王了，你现在就是个种地的泥腿子。今天你想怎么样？就凭你带来这几个软脚拉，还是凭你那点见不得光的臭钱？赵老渣，你口口声声说讲河湾村的规矩，你的规矩就是给镇上的地痞当狗吗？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我什么时候？我胡说？你纵容小辈砸我儿媳妇的安胎宴，断全村庄稼人的救命水，还要讹我陈家保命的荒地。你身为河湾村的老住户，为了外人的一点蝇头小利，联合恶霸来欺压自己村里的农户，你简直不是个东西！连自己村的人都往死里坑，你就是个不要脸的内奸！长根，算你狠，这笔账咱们走着瞧！爸，你真的是他们说的那个刘长根？杨子，过来坐。当年在柳家村，爸确实是个靠拳头讲规矩的狠人。后来结了仇，怕连累你妈和你，才隐姓埋名逃到这河湾村。这20年，爸一直教你忍，教你低头，不是爸没骨气了，爸是想让你在一个没有打打杀杀、安安稳稳的环境里长大，做一个遵纪守法、踏实本分的好人。不用像爸年轻时候那样，天天刀口舔血，睡觉都得睁着一只眼睛。爸，我都明白。可是，如果做好人的代价就是天天被人欺负，连自己的女人和孩子都护不住，那我这好人当的有什么意思？杨子，你要记住，真正的强大从来不是靠欺负弱小、逞凶斗狠来显摆威风。就像那洪老四和赵老拜看着张狂，其实骨子里全都是烂的。真正的强大是当灾难和恶人踩到你家门槛上时，你有足够的底气、智慧和手腕，像一座大山一样死死护住自家的女人和孩子。爸，我懂了，以后不管遇到什么事儿，我绝不再当软柿子，我要像您一样顶天立地，守住咱们这个家。老子在镇上混了20年，
今天居然被一个种地的牛腿子吓坏了！我洪老四以后还怎么在道上混？四哥，那柳长根当年毕竟是头号狠人，咱们硬拼只怕占不到便宜啊！硬的打不过，老子就玩阴的。他陈长根现在最在乎的，不就是那个大肚子儿媳妇和他那个没出世的孙子吗？去，连夜花钱雇人，在河湾村和周边几个村子给我拼命散布谣言，要用唾沫星子把他们一家活活淹死。外来户，扫把星。妈，我到底造了什么孽？难道我真的是给家里招灾的扫把星吗？晴儿，你别听外面那些烂嘴巴瞎编排。你是个有福气的孩子，快吃口饭，饿坏了身子怎么得了？这帮畜生，斗不过我爸就拿女人孩子撒气，我这就去撕烂村头那几个老娘们的嘴！杨子，站住！狗咬你一口，你还能咬狗不成？爸，那难道就看着晴儿天天被骂绝户？他们不是喜欢嚼舌根吗？去查查传得最凶的是哪几个？恶人需用恶法治，这笔账我亲自去找他们算。老头子，你快想想办法啊！晴儿连着2顿都没吃饭了，再这么下去，大人孩子都得垮。那帮烂嘴巴的女人，心也太黑了。秀莲，别慌，带头嚼舌根的就是赵老扎那几个远房亲戚。既然他们不要脸，那就连皮带肉一起给他们扒下来。哎呦，我跟你们说，陈家那一家子绝对是扫把星，可别理他们啊！谁沾上谁倒霉，可不是嘛？那就是个扫门星。哎呀妈呀，瞎了你的狗眼了，跟我老娘身上泼脏水！哎呦，真对不住，手滑了。不过这盆洗菜水再脏，也比不上2位弟妹那张嘴脏啊！陈老头，你少在这阴阳怪气！你自己家儿媳妇是个不祥的扫把星，还不让人说了？说得好，那咱们就来说说别的。桂花弟妹，你家男人上个月在镇上地下赌场一把输了今年全家的口粮钱，还借了300块的热乎着呢。你怎么知道的？你家男人在砖窑厂当小工，偷偷卖了老板2车好砖，这进货保到我手里来了呢。乡村邻里过日子，最重要的就是嘴里积德。哎呀，不要说了。我这样，这可是全家起早黑整整1年的心血呀！眼看马上就能收了换钱，晴儿进医院就指望这些了。到底是哪个丧尽天良的畜生干的？妈，流言逼不死咱们，他们就断咱们的活路。我咽不下这口气，我要去找赵家拼命！杨子，站住！这种毒手，这是洪老四见流言压不垮我们，开始下绝户计了。洪老四，他非要把咱们全家逼死才算完吗？不，他这不是在逼咱们死，他这是在逼我彻底动手。好，既然他这么急着寻死，那我就成全他。哎呦，长根叔，这是掺了柴油的绝户药啊！谁下手这么毒？这不把人往死里逼吗？除了镇上那个黑心肠的洪老四和赵家那几个王八蛋，还能有谁？洪老四，他平时压价是狠，但怎么敢明目张胆毁人庄稼？不敢。老几位，你们真觉得这事儿新鲜吗？大朱，3年前你不肯按洪老四的低价卖当亏，你家那2亩地是不是半夜起了一把邪火，烧得精光？老根兄弟，大前你家的金银花快收成的时候，是不是也像我这药材一样大面积起火，最后只能捏着鼻子低价求他洪老四收走？我就说哪有那么邪门的事儿，原来都是他洪老四暗地里下的黑手。长根叔，你说咋办？咱们扛着锄头去镇上找他拼命。拼命那是莽夫干的事儿，打蛇要打7寸。他洪老四仗着有个收购站，掐着咱们的脖子发横财，那咱们就从根上断了他的财路。长根大哥，咱们这小门小户的怎么断他的财路？合伙，把你们几个村手里所有的药材存货全部秘密集中到一起。我以前在外面跑过，认识市里大制药厂的采购，咱们拧成一股绳，直接包大卡车送进市里的大药厂。算我一个！咱们今天就跟着长根大哥干到底，哪怕药材全烂在路上，也绝不便宜洪老四那个畜生。跟洪老四干到底！
熄火！全他妈给我滚下来！赵老三，你们这是干什么？拦路抢劫是要蹲大狱的！抢劫？陈阳，你少扣大帽子！我们接到群众举报，说镇上丢了大批名贵药材，我们今天就是来检查赃物的。识相的赶紧滚开，把车厢门打开！放屁！这车里装的都是周边几个村的农户自家地里种的血海药材，谁给你们的权利查车？陈阳，少拿村里人压我！老三，上去给我抢，把货全卸了！周边3个村的老少爷们儿都睁开眼睛，好好看看，这就是河湾村的赵老八。他为了巴结镇上的黑恶头洪老四，连脸皮都不要了。这帮畜生废什么话？乡亲们，谁敢断咱们的活路，咱们就跟他拼了！让路！让路！让路！大伯，这人也太多了，咱们手里这几个破木棍扛不住啊！都别慌，他们不敢真动手，给我顶住！杨子，带人把树搬开，上车！我看今天谁还敢来！周边几个村的农户都拿到血汗钱了，咱们家不仅没亏，一年连晴儿生孩子住院费都攒够了。长根大哥，多亏了你带头，咱们才没被洪老四坑死。大家伙商量好了，今天自发过来，帮你把前些日子被赵家砸坏的院墙重新砌起来。赵老扎，你为了外村恶霸的蝇头小利，带着自家人堵水渠、拦公路，差点断了全村人的财路。我们几个老骨头联名决定，从今天起，村里修桥补路、分水分地等一切公共事务，你赵老扎再也没资格插手办句。李四爷，我在河湾村管了这么多年事儿，你们凭什么一句话就把我的权给夺了？凭你不要脸，凭你吃里扒外，大家伙说他还能管事吗？滚下去！滚下去！滚下去！呸！丧良心的老东西！杨子，看到了吗？在这乡村里，最厉害的武器不是拳头，而是人心。不用咱们动手，哼，他们自己造的孽，就足够让他们在这村里付出最惨痛的代价。四哥，那什么，我大舅家有点急事儿，我得回乡下一趟。回乡下？你是看老子没钱了要跑了是吧？滚！都给老子滚！刘长真，老子在镇上打拼了20年，好不容易才有了今天，你一出山就断了我的生路。既然你不让我活，那咱们就同归于尽。不需要你们去跟那个老绝户拼命，只要趁着夜深人静，从他家后窗悄悄翻进去，拿点值钱的东西就走。杨子，快醒醒！起火了！晴儿别怕，低着头，拿毛巾捂住嘴。妈，快醒醒，起火了！怎么会突然起这么大火？杨子，快从后门出去！
杨子，雷秀莲，爸，我们在这儿，晴儿快不行了。晴儿别怕，爸在这儿。杨子，护着你妈，跟紧我。快救火！谁见你们的雄心豹子胆，敢跑到我们河湾村来放火杀人？老子就是看他家卖了药材有钱，想弄点烟酒钱，谁知道那火怎么就烧大了？为了烟酒钱，倒2罐煤油，拿铁丝锁死活门，这是冲着绝户去的。我说，全说是镇上的洪老四，他给我们塞了钱，指名道姓要烧死你们全家，特别是那个怀孕的女人，不关我们的事儿啊！洪老四简直不是人！连没出世的孩子都不放过，这是畜生啊！这种下三滥的黑心贼就该千刀万剐！各位乡亲，不仅是冲着我陈家来的，我陈长庚隐忍了20年，不是为了让这等恶鬼骑在头上作威作福的。明天一早，我亲自去镇上，我跟洪老四彻底干干净净。长庚哥，20年了，只要您一句话，兄弟们今天就算拼了这条命，也得把洪老四那个杂碎的堂口给平了。咱们河湾村的老少爷们儿今天跟着您去镇上，必须让他血债血偿。各位兄弟，各位乡亲，你们能来，我这辈子值了。但是今天去镇上，咱们不搞打打杀杀那一套，拳头只能打疼他一块皮。咱们要用规矩，把他洪老四连根拔起，让他彻底身败名裂。爸，您说怎么干，大伙都听您的。老冯，你带咱们柳家村的兄弟去找镇上那些被洪老四坑过的商户和药农，他这些年强买欺压百姓的烂账，一笔一笔全给我挖出来。不管用什么办法，保证让他按下红手印当证据。你们带上咱们村的人，分头去镇上最大的集市，什么都不用干，就拿大布牌子写上字。他洪老四不是喜欢在镇上装大善人吗？今天咱们就打一场堂堂正正的舆论战，把他的黑皮全扒下来，让他变成被所有人戳脊梁骨的过街老鼠。出发！四哥，不好了，您快看看楼下吧，出大事了！镇上的老少爷们儿都来认认这个披着人皮的畜生！洪老四平时装大善人，背地里却雇凶杀人。昨晚他派人去我们河湾村倒煤油放火，要活活烧死一个怀胎8月的女妇啊！他捐的钱全是吸的我们老百姓的血。他欺行霸市，谁不把药材低价卖给他，他就半夜去毁人家的庄稼。20年前在百里柳家村强占民田，如今又来祸害乡里，他就是个十恶不赦的活土匪。柳长根，你敢带人砸我的盘子，坏我的名声！老彪，把堂子里剩下的兄弟全给我叫上，抄家伙给我下楼！今天我非跟着老不死的动手！
根，你少在这里煽动这帮穷鬼！你不是当年的活阎王吗？有种的，咱们今天就按道上的规矩，1对1单挑，玩这些下三滥的字牌子，算什么本事？单挑，那是街头地痞的把戏。我今天来是要让你清清楚楚的看看，这世间的报应是怎么落到你头上的。这里面的每一枚红手印都代表着一个被你逼得倾家荡产、活不下去的受害家庭。你作恶多端，今天还敢大言大馋的说单挑，四哥，这可是犯了众怒了，再不走命都没了！兄弟们，撤了！大家伙看好了，洪老四作恶多端，从今往后，咱们镇上商户联合起来，谁要是再跟洪老四做1分钱的买卖，就是跟全镇老少爷们过不去，关门封铺子。乡亲们，我是老彪，我作证，这老东西前年指使我们在南沟村水井里投毒，逼着人家贱卖药材，陈家大爷账本上记的都是真的，那些丧尽天良的事全是他逼我干的，我们要戴罪立功。大伯，咱们真就这么跑了？这河湾村的家业，咱们好不容易才霸占下来的。家业个屁！你个蠢的还没看明白吗？洪老四在镇上都被活活逼成了过街老鼠。咱们这几年把陈家得罪的死死的，我这辈子都不想再看见那老头了。各位乡亲，各位兄弟，20年的冤屈，今天终于吸血。我陈长根在这儿谢过大家。从今往后，这一带再也没有恶霸，只有咱们这些踏踏实实过安生日子的老百姓。长根哥，现在洪老四彻底垮了，镇上和咱们柳家村都等着您回去重掌大局呀！只要您一句话，兄弟们赴汤蹈火。我哪儿也不去。就守着这几亩地，守着老婆孩子，都回去吧，好好过你们的安生日子。爸，那么大的名分摆在面前，您真的一点都不留恋啊？杨子，你记着，名利那东西看着光鲜，其实都是天边的云，风一吹就散了。人要是被那些虚名蒙了眼，脚底下一发飘，迟早得栽大跟头。这世上只有脚底下的土地和家里的热踏实，才是最能护人的。以后不管你长多大本事，遇到多大成就，都绝不能忘了咱们农民的本分。只要根死死扎在泥里，风浪再大，这棵树也倒不了。晴儿，快趁热喝了。这可是张大汉家大清早特意送来的下蛋土鸡。哎，晴儿，这新盖的大平房住着就是敞亮。以前那破老屋，一到夏天跟个大蒸笼似的，现在总算能让你安安稳稳的养胎了。妈，这都亏了爸和杨子，也是咱们村的乡亲们心善来帮忙。咱们家现在这日子，搁在半个月前，我真是做梦都不敢想。媳妇儿，快尝尝，李老师大叔今天下午刚从地里摘的，非得塞给我，说你怀着身孕，得多吃点甜的。哎呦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晴儿，是不是肚子疼？我这就去村头套马车喊大夫。你个傻样，瞎紧张什么？是你儿子在里头练拳脚踢我呢，你摸摸。动了，真动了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，他踹我手心了！啊！
妈，你们看见没？这小子劲儿也太大了，连肚皮都鼓起个小包，将来生出来绝对是个干农活的一把好手。杨子，这小子在娘胎里就这么能折腾，这么有劲儿，以后生出来肯定是个顶天立地的好男儿。你仔细看看这上面刻的字，这是河湾村定村的时候先人们一锤一造刻下来的村规玉。爸，这上面写着睦邻有社，帮弱扶困，可笑赵老八那帮人天天在这块碑跟前晃悠，却净干些断人活路、欺负外来户的烂事儿。那是他们赵家把路走窄了，把根刨烂了。杨子，爸今天带你来，就是要给你立个规矩。爸，您说，我听着。现在洪老四垮了，赵家也成了过街老鼠，咱们陈家在河湾村算是车站稳了脚跟，乡亲们也都高高看咱们一眼。但是你得给我把这句话刻在骨头里，咱们绝对不能因为现在日子安稳样子去欺压弱小，去欺负新来的外来户。你要记住，不管以后手里攥着多大的本事，做人心里都得永远悬着一杆秤，这秤砣就是良心，丢了良心，再大的能耐也会招来老天爷的报应。爸，我都记下了。等晴儿肚子里的孩子生下来，懂事了，我也要把您今天说的这些大道理，一个字不落的讲给他听。咱们老陈家讲理走正道的家风，得一代一代传下去。王婶儿，你也来给长根叔家送菜啊？是啊，要不是长根大，咱们现在还得受赵家和洪老四的窝囊气呢。我给添个菜。老头子、杨子，你们快出来看，乡亲们又给咱们送东西了。大柱叔，李伯，这当该的根子娇贵，浇水的时候千万不能大水漫灌，得顺着这龙沟慢慢润过去。杨子，这可是你们家压箱底的赚钱手艺，真就这么白白交给大伙了？大柱，这有什么压舱底的？咱们河湾村的地这么大，一家富不算富，大家伙的腰包都鼓起来了，咱们这村子才叫真正的好日子。以后谁家种植上有不懂的，随时来找我和杨子。长根大哥，您不仅前期还带着我们一起发财，您才是咱们村真正的能人啊！长根呐，遛弯呢。四爷，您老这气色是越来越好了。长根，多亏了你，现在赵老拔那帮毒瘤被人根拔了，咱们这村子凡事有商有量，邻里之间互帮互助，这才是咱们有了个河湾村该有的人味的样子。爸妈，你们快来啊！晴儿肚子疼的打滚，怕是马上要生了。哎呦，我的老天爷！这离预产期还有大半个月呢，怎么这就发动了？老头子，这大半夜的去镇上医院，怕是来不及了，这可咋办啊？秀莲，别自乱阵脚，赶紧去灶房烧2大锅开水，把柜子里最干净的厚褥子和剪刀拿出来，用开水烫着。杨子，你别在这傻站着杵庄子，赶紧去隔壁王大叔家，把他的马车套好，备在大门口，以防万一。然后再去把村东头的接生婆刘大拿给我请来，跑不动就背着他过来，跑快点。快，把热水端进来！媳妇儿这是急产，男人们都出去在院里等着。
长根叔，咱们知道接生最要紧的就是亮堂，这大半夜的，怕你们家一个灯泡不够使，大伙儿把家里的亮堂木件全拿来了。是啊，长根大哥，有什么需要劈柴烧水的力气活，您随时招呼，咱们都在这儿守着。生了！长根兄弟，杨子，快进屋啊！生了个大胖小子，足足有7斤8两，母子平安啊！哎呀，我的大孙子！好啊，老陈家后继有人了。老头子，你快抱抱，这是咱们老陈家的根儿，是你的亲孙子。好孩子，咱们家往后都是好日子了。